师傅不错，师徒同仁啊！哎呀，我没有师傅，没人教你武艺。我自小东学一招，西偷一招，全是野路子。世上竟有这样的武学奇才！ 实不相瞒，我这次找你比武，那是有事求你。我若赢了你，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如何？跟我，别说一件，十件我都答应你。那倒不用，一件就好。